赦，我们这就让三界永远消失。父王，应该永远消失的是我们。孔雀族华叔罪无可赦，今日自请耗尽仙元，将魔族永封居妖藩。我不求什么宽宥，只是我族人乃被逼无奈才修魔道，而今我已将他们身上魔气抽出，求诸位看在他们身不由己的份上，不要赶尽杀绝。华叔将永守居妖藩，为族人赎罪。你已闯过九宫塔，是新一任天帝了，该如何去做，你自己下令吧。